据台媒援引台国防部消息称，7月7日上午，美国海军两艘军舰本福德号 DDG-65 和马斯廷号 DDG-89 由台湾南部海域航经台湾海峡，向东北方向航行。台国防部称，在每舰航行期间，台军亦规定对周边海空情状况全程掌握与应对。据报道，这两艘军舰均为美国海军装备的阿利伯克级导弹驱逐舰，具备较强的区域防空和反舰能力。其中马斯廷号导弹驱逐舰配属目前在南海海域活动的里根号航母打击群。该舰曾在今年3月份在中国南海进行所谓的自由航行，驶入了中国美济礁12海里范围内。而隶属于美国太平洋舰队的本福德号导弹驱逐舰曾在2016年对青岛进行过为期5天的访问。据美国广播公司报道，美国太平洋舰队发言人查理·布朗上校证实了两艘美国军舰穿越台湾海峡一事。布朗称，美国海军两艘军舰于当地时间7月7日至8日在台湾海峡的国际水域进行了例行性的穿越。美国海军在南中国海和东海之间航行时会通过台湾海峡，多年来了一直如此。据悉，这是时隔一年多以来，美国海军舰只再次穿越台湾海峡。2017年6月，美国海军约翰麦凯恩号导弹驱逐舰曾穿越台湾海峡。不过就在穿越台湾海峡的两个月后，该舰在新加坡马六甲海峡附近海域与邮轮相撞，舰体被撞出大洞，受损严重，10名舰员在事故中死亡。目前该舰正在横须贺进行修复。如果喜欢本视频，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访问 TT News 点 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